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Kman。我们好像都很久没有出去玩，是玩哦，不是去打台哦，是去玩哦，去走走，去吃个东西，吃个美食，逛个街。你这个根本就是想打台。没有，明天我带你去台中吃好料的，吃台中知名美食，跟我走就对了。明天带你去台中。不能打台哦。啊？没有，吃美食，顺便走走逛逛。本节目由YouTube株式会社及最专业的汽车辣 MAS 小鲜辣赞助播出。How in the world is the world so impossible now?只有台中才有用吧？台南没有吗？台南有，可是，台南就是换很麻烦。我会丢那边。现刮了好不好？我们带回台南就很麻烦，你知道吗？毛巾啊，你是抹布、吸水布吧。重点是这张啊。关啊？可以啊。哦，那么小哦。对啊。金证公仔。哦。要不然我们也可以等下直接去换了，好不好？凶猛的丢。没说谎。怎么讲？它有点像纸板。那你们把它顶回来。然后睡出去，又再来一次。那爪力够强，可以吸。它如果包啊，就是丢。那没办法。可以啊，但是就是要先把它弄出来。想要捏脚会动。现在上面下面的脚啦。要捏很前面。
怕把它拿掉，你知道吗？这边也卡，那边也卡。这都没脱啊！这种把它打这么继续，难怪他们打的都觉得人生黑暗了。快，来了！洗没血。我要什么东西？花了差不多70块啊，整只都要跑出来啊！但是我怕它掉回去，你知道吗？头很重，好不好？下来呀！爬动吗？离它很远吧？啊？很远呐。变色的嘞，很可爱耶。超大只的嘞。然后它那个爪子会歪。差点丢出来。它那个位置会丢。不要撞到，丢。啊，没有。连宝宝都不行，要单手的宝。这个位置没有。啊。没有，卡了一下。我们也要出个角度出来。要把它打这个后跟后翻来。车啊，脚踏车。我刚才已经先夹一个，我现在打电话跟孩子换脚踏车。好哦。
我们回到家喽。这次台中之行也是加了不少东西呢，还真好玩啊！一点都不好。我们下一次再去别的地方玩吃东西。哦，那我们这个呢，本来要在台中换，结果他礼拜天休息，所以我们也没换到。那我们就只好把它拿来抽，你们就自己去换吧。所以是什么竞争公仔，我也不知道。那我们的抽奖规则呢？第一个一样要订阅、按赞及分享。第二个呢，在影片下面留言回答这一只喷火龙，小智最后派出哪一只神奇宝贝跟他对战？好难哦。哪会？每个人的童年大家知道神奇宝贝的好不好？加一小段话，我们就会从下面的留言抽出2位幸运得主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里喽，记得订阅、按赞及分享，记得追踪我的脸书及 IG， 别忘记打开小铃铛才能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哦。拜拜。拜拜。